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做一款芝士烤榴莲。我们先来准备一颗榴莲，哇，今天的榴莲好饱满啊！然后再把榴莲的心也一起取下来，去掉榴莲的果核，再把榴莲捣碎，再倒入适量的牛奶，搅拌均匀。然后我们再从家里找来一块中午没吃完的午餐肉，把它切成丁，再把搅拌好的榴莲肉放入榴莲果皮中，撒上我们刚刚的午餐肉和芝士。我们先把烤箱预热，然后再调到230度，烤至15分钟，烤至软糯金黄的颜色。最后我们的芝士烤榴莲就完成啦，